住着一户好人家，有一人姓王啊，名叫王二云，人送外号叫他王老八。他一家老两口来小两口，小日子过得真算得好，只因为老八的私心太大，脑子里丝根儿常常发芽，开群众会时教育过他，他也在爱都是会上把那言来发，他言说从此以后的要改正，脑子里死根两根拔，都因为老八该造的还不够啊，脑子里死根光想发芽。六月六，这个队长会计来找他，队长进门就叫二叔，可说二叔在家没有？谁呀？哎呦，原来是队长啊！里边请，里边请啊！问一声队长啊，有啥事儿？赶快哎！请到屋里再谈吧。这队长就说我不做了，有一件事情啊对你来啦，咱队里甜瓜开了园，这个准备叫你来卖瓜哟。老八一听心里高兴，这一个任务我已经完成他。队长就说咱队的瓜价每斤卖一毛二，这一个中单你一定要担他。老八就说好好好，慌慌忙忙的没有安下。队长会计出门走，王老把他担着瓜筐前去卸瓜。到甜瓜地里卸了108斤，他担着甜瓜人来卖瓜，一边走呢一边想，脑子里死字倒发了芽。这队长一斤叫我卖一毛二，奶奶个孙儿，我出门就要他1.8毛，这一斤卷600块现收了，偷偷哦又把那脚泥挖，脚泥挖了挣3两，我糊到秤棚那底下，一不干急二不上会呀，农村里光缺那些老妈妈呀。王老八卖瓜卖到日过午，看了看瓜筐里这还剩5个瓜，王老八他一见这尚不错，我休息休息再回家。单瓜筐来到了村头干呐，
慌慌忙忙的坐在树底下，咱不说王老八树下休息，奶奶奶，大道上过来一位老妈妈呀，啊啊啊，管老婆年方到有60岁，少说也有那50吧，一头青丝，这黑白来着白一半，有一个纽子后边插，这老婆脸皮好像核桃一样，两个老眼都坑里趴，鼻子老像个干枣，那嘴里这个稀拉不登有俩牙，这老婆头一次把闺女看，正愁着手里这没有东西拿，这时候老婆正往前走，再尝尝树下那个王老八，老八这是睁眼看大道上过来这个老爸爸，看样子好像这走亲戚，我只要五个坏瓜想法我得卖给他呀，啊啊啊啊，想到此处高声喊，大喊一声卖甜瓜，哎，都来买，都来买我的甜瓜，牛角米、红豆皮、八豆汁、七丝梨都来买来哈，恁要不相信恁来尝一尝啊，恁要是一尝我的甜瓜，甜里都把恁给甜趴那儿了，都来买来吧。这老婆正在往前走，这听见有人这卖甜瓜，爸爸爸讲不起我买几个甜瓜，这看看亲家，紧走几步迎上去，卖瓜的老汉也听分享，我问你卖瓜论斤还是论个卖，老爸说论斤论个都没啥，啥卖都中，老婆说这先薄厚厚不为愁，搞好价钱俺再买瓜，老爸说刚才我买到1.9毛，到现在少说也得给我1.8毛，刚才我买1.9毛，这老婆一听忙开口，再叫声老头你听我啦，俺队的瓜价才卖1.2毛啦，谁叫你张口就要1.8毛？耶，老爸说，老妈呀，恁的瓜越是瓜，上的草粉土可拉，咬一口好像麻粉渣；俺的瓜越是瓜，上的麻饼没有渣，咬一口好像糖疙瘩。我说这话你不信，咬一口你尝尝。大树下叫你甜的，大和尚瓜跟瓜不一样。这老婆一听心欢喜，打开瓜筐准备挑瓜，扇开瓜筐仔细看，咦，新娘啊，这五个甜瓜都坏了仨，剩下那两个还好点，叫第7公里都是那扒拉，这一些坏瓜俺不要，
这些坏光啊，怎能看清家？说着不要那就要走，老头恁的瓜不好俺不要。王老八一听，啥？你不要？对，俺不要。耶，哎，王老八一见老婆不把瓜来买，心甘想着五个甜瓜都被打了。老八这时想脑筋，他抓着瓜筐一合上，一合上，不当紧，叫他叫的晃成一堆麻粉渣啦。王老八这个时候把脚跺，老婆你给我站住！这开眼骂声一个要妈妈，你要不要来倒还吧？你不该拿着这俩砸那啥，把这些甜瓜给我来砸烂，你还砸着叫我来卖它。老婆说，俺本是慢慢拿来轻轻的发，俺怎能砸烂你的瓜啊？咦，老八说，你说这没把我的瓜砸烂，总不能我自己砸烂它吧？今天你不要也得要咱价钱，还是一毛八，少一分都不中，你不要。这老婆一听啊，心中生气，不由得气里他都没办法，因为这七毛这八毛钱顾不得叫外人看笑话。这一些甜瓜我都要，我的钱全当啊大风刮。老八一听，不管你说的再难听，只要掏钱都行。这老婆伸开两只手，准备着瓜筐里要捧瓜。王老八心高兴，高高兴兴的来吃瓜。这时候老婆她把瓜捧到这秤盆里，老八心里的笑哈哈，这个手抓住那个秤绳，这个手抓住秤锤，可劲往外骂，抓住秤锤猛一送，我的妈耶，差一点没把我的眼皮挑叉。他捏住秤星仔细看，正好是四斤二两八。老婆，嘿嘿，看看这秤低不低啊？我可不缺你，瞅着我抓的紧，我抓松一点了，把我的眼皮都挑叉个龟孙了。老婆啊，这是四斤二两八钱，我看你年纪怪大，这二两八钱都让着你，不算了，咱按四斤算啊，四来四毛四八三毛二，总共是七毛二分钱。老婆，你要是没有零钱呐，给我一块钱，我找给你两毛八，一点不多。拿吧，这老婆拿出来一块钱，捂住的六七还都扔给他，卖烤肉去。
接过来一块钱，从兜里掏出来他的个红线眼，从里边拿出两张一毛的票，二分的四个钱壳顺手拿。老婆呀，我把这零钱交给你，你查查这些零钱差不差。王老八把零钱交到他的手，担着我挖筐来回家，越是越想越高兴，我的亲娘哎，祖奶奶，这一趟甜瓜卖的怎么真对吧呀？咱不说老八回家转，再尝尝树下里那位老妈妈眼望怀瓜，心中生气，不由得气了个老婆浑身打哈欠呀。这些坏瓜害到中和用，那这些坏瓜啊怎能看清呀？说着那不要就要走，看江岸那边放着一个红钱呀，老婆走上前忙拾起，打开拉锁把钱查，里边的钱说查了一遍也不多也不少，正好二十一块八。说我知道卖瓜的老汉他弄掉了，有心把钱包我都还给他，不行刚才他气了我大和尚，这瓜要是他自己卖自私自利还都没有啥，这瓜要是对里卖还恐怕队长会计埋怨他，常言说拾金不昧是正理，我还得把钱包还给他呀。想到此处高声喊，哎，老头卖瓜的老汉啊你别走啦，老八高兴往前走，听见喊回头看，乖乖这后边撵上哪位老妈妈，不用这人说我知道，就知道老婆她撵上跟我推甜瓜来，不把我跟你他越是越想还都越害怕，他迈开大步都跑开了，跑着
跑着睁眼看自己的村庄来到了，我有心自己回家转，不动还恐怕老婆撵到俺的家，他要是再到村上一吆喝，这偷鸡倒把露出我王老八，爸爸爸找个地方藏起来，等老婆走过去我再回家呀，那好险呀。想到此处睁眼看，关键高粱地来到面前了，这时候老八一见没怠慢，那个没头没脑的往里爬呀，咱不说老八爬进高粱地，再尝尝那一位老妈妈粘着粘着看不见了，卖瓜的老汉都不见了，老婆这是睁眼看俺闺女的村庄来到了，我找个地方先歇一会儿啦，等一等我的女儿李月花，但等闺女来接我，接着我回她上她家。这时候关键案有一棵树慌慌忙忙没按下，咱不说老婆来到树下休息，再尝尝高粱地里那个王老八，他一见老婆走过去，我就在这里把钱查一查。老婆，我挣你这几毛钱可不容易呀！我跑这么长时间，再到这高粱地里爬着，你可走过去了。嘿。俺队长跟会计一斤叫我卖一毛二，我每斤都是卖的一毛八，这一斤都挣着六分钱嘞。还有秤盘那底下三两胶泥钱，我全部扣出来装到我这兜里，剩下那个钱呢装这个兜里，回去跟俺队长会计算账，不用说这个钱就归我老八肚子所有了。这个时候想到此处，越想越美，越美越高兴，照着兜里一摸，我的钱包嘞！王老八浑身上下找一遍，找不着我的红钱夹呀，不用人说我知道，叫我老八弄掉了，刮光便当顾不得要，大树下去找我的红钱夹呀，王老八浑身上下摸了一遍，找不着自己的红钱夹呀，刮光便当顾不得要，他迈开大步还都跑开了。王老八跑着跑着睁眼观看，树下不远
俺来到了，王老八树底下前后左右这找了一遍，找不住我的红钱家。老八这是来蹲下，沙土一粒这乱扑拉，不拉这两边还不见，不见我的这红钱家。不用人说，我知道那个老婆给我失走了。爸爸爸来讲说不清，撵上他要回、哎、我的个红钱家。想到这此处往回跑，自己的村庄啊来到了，照着树下来观看，树底下坐着那位老妈妈。我有心上前跟他把那钱包要不得，还不知老婆是没是我的钱家。他要的是了能给我，要是没事还恐怕老婆跟我来推甜瓜呀。啊，这得咋办呢？王老八正在犯难为，树上的马蹄鸟叽喳喳，老八一见这心好恼，骂一声别跟吃了人相撞。我在到这里犯难为，恁爹孙不该再到树上看笑话。老八这是没怠慢，弯腰拾起一个克拉，照着树上猛一头，可不好了，落老婆一身土克拉。这老婆睁眼仔细看，这一个老头来到了，慌慌忙忙来站起，卖瓜的老汉你听分享，俺本是好心好意给你把钱来送，你也不该退给俺两克拉呀。王老八这个时候把脚跺，开眼来骂声：“你个老妈妈，你怎的年纪咋长三只手？你不该一见面就偷我的钱家，叫声老婆，走走走到大队拘留你半月，不叫你回家了。”王老八装老总。这老婆一听心生气，卖瓜的老汉你听分享，俺本是好心好意把钱包送，你不该点把钢刀把俺杀呀。老八说：“老婆，你的话少讲，到大队拘留你这位老妈妈。”王老八说着恼，带着怒，上前抓住了老妈妈，抓住老婆就要走。奶奶奶，从村里走出来，哎、那个李月花。这时候把家里他心口我里边注意
现如今已经上无错，为什么不见着俺娘到俺的家？爸爸爸，想不起我到这村外去接接他。李小姐这时候往前走，管家工地卖瓜回来啦，照着工地后边看，俺工地咋拉着我一位老妈妈，俺俺的不把别人怨，俺妈工地王老板。知道羞耻，你不该大天黑日拉人家的长头发。仔细一看，我认识他，哎，我的亲娘哎，原来是公爹拉的俺娘家妈呀。上啊前去忙开口，再叫声公爹跟俺妈，亲亲家见面本是头一次，恁拉拉奢侈人家光笑话。王老板一听啥，媳妇儿，我拉这个是公爹，那是俺娘家娘今天来看我来了。你看那两个那亲热劲儿啊，要是叫咱这街坊邻居看见，人家不说你的闲言碎语吗？王老八一听，我的奶奶呀，这一回可把我饿到锅渣子上了。王老八一听，红了脸。红到脚底下，腰里边打出一个旱烟袋，也没装烟，也没大火，他趁着个烟袋光不着，王老八这时候修理来蹲下，光看地下的马一爬，老婆一见开了口，开眼来再叫声我的亲家，叫声亲家别生气，这不是你那个红钱家。老爸就说不了了，老亲家你留着我，你花吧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他说着不要，又接在手。他背过脸来都把钱查，里边的钱数他查了一遍，正好是21.8块。这时候老八开了口，开眼来再叫声我的亲家，跟着媳妇儿回家走，我到地里的歇好瓜，咱等我把好瓜歇回来，好好静静你的亲家。李月花领着他妈回家走，王老八这个时候来歇瓜，越是越想越不高兴，
感觉的心里这真不得法。我只说偷鸡倒把卷俩钱，谁知道一家伙缺住了我的亲家。要不是我的亲家思想好，二十多块就被打了。老八到达甜瓜地，卸了八九个好甜瓜，回到家开了一个斗死会。他再到斗死会上把那盐来发，他言说老亲家别管啦，从今以后要改正，脑子里死在我两根儿吧，从今往后我要再不改呀，五个手指头我烂掉仨。从此以后他该正好，好好的劳动在他家，生活越过越美好，这日子越过越得法。同志们听了这个段儿，千万万别偷鸡来别倒把，卷多卷少是小事，就恐怕出门碰见那的亲家。这本是老八卖瓜一文断，唱到这四处宣唱完。